小鹏说：“我有个同事很喜欢你，你嗯，那你同事为啥不来看我直播？你给你同事发个消息，你说你说你喜欢的刘宇宁直播了，你通知他一下，好不好？如果他真的喜欢我，不用你来说，他自己会到到我的直播间来表达的，行不行？嗯。”小鹏，宁哥，我不想写作业，想只只想看你直播怎么办？ 你也别别在那赖我啊！你要这么说，你要这么吓唬我，我现在立刻把直播给关了。你有一种好像以后考不上大学，你赖你说就是刘宇宁开直播开的，我考不上大学，清华我没去了，是因为刘宇宁。<laughs> 你可别赖我啊！清华没去了，因为刘宇宁开直播，所以我不想写作业，我所以我看他直播。<laughs> 你可别攒包赖啊，跟我没关系啊！赶紧去，你赶紧去那个什么，你赶紧去写你的作业去。 有朋友，宁哥，你男的女的？<laughs> 呃、我我发现咱们直播间有一些精神病啊，真是纯纯精神。<laughs> 有朋友说，宁哥，你别穿有女性特征的衣服了。我穿哪件衣服有女性特征？你告诉我。<laughs> 你们，我是哪件衣服让你们觉得它有女性特征？我想问问，<laughs> 女性特征是什么？<laughs> 你别吓唬我。 我穿哪件衣服是有女性特征了？裙子？我啥时候穿过裙子、啊？你该不会是说我拍戏的时候吧？拍戏那是古装，那就是那那就不那就是对啊，那古装的东西它本身就是裙子，但是这个裙子又不是女性的一个专属嘛，哦，这就是，这这有啥女性特征的？ <laughs> 我又不是穿那种蕾丝裙的，或者是那种，这叫这叫 GK 还是什么那种小短裙儿？没有啊。说的是纱裙儿，那不是纱裙，那个那个不是纱裙，那就是一个设计理念，它是一种时尚，所以跟你聊不了时尚的东西。我为什么？我为什么？朋友们，我跟你说。 刚才有朋友不是说说宁哥，我看你直播我作业都不写了吗？他赖上我了，我也得赖你们，是因为你们确实不太懂时尚，所以像这种巴黎时装周我都不去，我纯纯是为我粉丝们，我粉丝看不懂这些东西，所以我就不去。哎，赖上你们了。有朋友说我在看《书卷一梦》，演的真好，哭的真帅。 你懂我，你懂我。宁哥，有朋友说：‘宁哥唱个《如愿》可以吗？《如愿》这歌很早了吧？我都忘了怎么唱了，我听一下啊。 这歌已经就是播放率这么差，我在第一页都搜不到，播放量太差了。有朋友说“唯愿吧”，我我后面得加个“如愿”，然后括号刘宇宁。哎，我没有一首，我没有一首歌叫“如愿”吗？我记得我有一首歌叫“如愿”，为什么软件搜不到了？ 如有朋友说“如约违愿”，不是我，我应该有一首歌叫《如愿》吧？啊，宁愿是吗？没有，我有，我有“如约违愿”，还有一个什么愿来着？“宁愿”对，还有个“宁愿”。